Hello， 行摄漫记带你玩，用镜头讲车。今天呢，不管用什么 slogan 都很 OK， 因为呢，今天是玩也是讲车 ，whatever。大家看见我身后这条小路没有？它就是传说中的越野赛道，而我今天将要驾驶的是斯巴鲁森林人，用它来感受一下越野的魅力。斯巴鲁的一个核心价值的话，就是可以去到任何的地方，然后适用于任何的场景。比如说，待会儿我们会去体验到的这个，应该说是非常极限的这样的一个路况，很多车型的话，它可能根本就不能去，不敢去。那斯巴鲁为什么能去呢？大概的行驶路线几乎都是围着这个山上山下山一圈。由于我们全新森林人的一个底盘高度，我们走这些落差比较大的一些坑洼路面，我们也不会脱体。然后在缓坡中，我会进行一个停车，然后我们重新起步。通过这个缓坡，就大家可以感受到我们全时四驱的一个优势，四驱很快能介入，然后感觉后轮有很强的抓地力，然后上到我们的坡顶。好，现在我们就来到我们的第一平台。大家也可以看到旁边还有一些比较极限可以挑战的一些坡度是相当的不大的。接下来我会在这个陡坡上面也稍做一个停顿，然后换到我们的一个极限越野模式。好，大家感受一下，稍加油门，车很轻盈的就上到了坡顶，只需要轻轻的稳住油门，我们就可以轻松的到达我们的坡顶。刚才的坡度大概是在25度左右。大家看到我们现在的那个坡道缓降的那个指示灯在闪烁，就说明它这个坡道缓降功能已经起作用。我的脚已经是离开了刹车踏板，在这个坡。对前接近角的一个考验是比较大的，因为它坡来得很陡。现在大家可以通过我们前方的一个显示屏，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坡度以及倾斜程度，还有我们的驱动，现在驱动以及输出的一个位置。好，现在我们下坡的度数大概是-23度左右。我们都知道呢，斯巴鲁是一个非常倔强的品牌，拥有水平对置发动机。我们今天驾驶的斯巴鲁森林人，恰好又有 X Mode 的越野功能，在 SUV 级别里，越野功能算是很不错了，所以我们今天玩得很开心。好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